5-0 You heard? Yeah I'm married to the 不敢做他的情人，我 used to love her 都欠着他的人情，不都曾发誓要为他出现铭文，但最后为何是我们亲自毁灭文明？看一片废墟，但也还有人住，自身难保，但总有人助人，在迷雾中迷路，忘记该从哪个门入，好像都成了人物，水平却好像入门，最后成败归功于网络，最后成败都他妈得落网。其实这些话他也和你讲过，但你骄傲地对他说过奖。于是我把这一切往我的垃圾桶里倒，礼貌是我最后讲的道理。不好意思，我真忍不住看着你笑，因为你总会发现其实我在。因为你总会发现其实我在，但他说现在想离开，就好像错都其实在我。习惯了经常性的情绪过载，可那些焦虑还有愤怒，我车里也曾都载过。想以力为城，渴望被赋予称谓，想表达悲愤，所以提高分贝去探索得到对症，哪怕一路都被针对。当珍珠不再归真，越能凸显它的珍贵。不想否认的是，看镁光灯太亮丽，去往墙上面撞，是什么在赋予力量？不可否认的是，看欲望无法量级，将信仰踩在地上，人们崇拜的是伎俩。随便你能否听清，想比较诉说，我现在更爱倾听，不接受评价。所谓的精英，对我来说，你的那些意见算个。从一开始落地生根就自力更生，千万别习惯忍气吞声，不然被生吞。走出暗巷后被盯上了，都伺机争分夺秒的加入关于他价值和爱的纷争，想趁着形势大涨，但一直都没长大，拔苗助长的下场，青黄不接的唱下，像急着被人摆在架上，就只好赶鸭子上架，看起来好像有话讲，张了嘴又像没讲话，到资本流入，很高兴我不入流，白手起家不仇富，只是想文艺复仇，看起来轻车熟路，新世界里哪有路手？欢迎来到头部，但别只是为了糊头。投荒的那一步是迈出，但不是出卖。如果真的在乎，就别让它掉价负债。又有几个取之有道，骄傲的从无到有，又有谁脑子有泡，只把它当个。曾经我觉得这个世界一切都是虚空，直到它的出现填补我内心的空虚，而它的一切都在我心中，甚至我认为它就是整个宇宙的中心。直到它变了，有人带着领带，是为了它能更好的发展将它带领。没错，他爬得确实挺快，陆续换了几辆车，又买了新的快艇。他想要融入眼前看不见的浓雾，重复说着再也不要回头天里务农。但他的自我被人送去重铸，没想到有一天自己会变成蛀虫。剩下的路程他总带着红布蒙住了双眼，是害怕自己不红。他问我为什么不能再与他同步，我说我觉得我们可能真的